火鸡豌豆好用就铲掉，一阶基础能力。当僵尸出现在其右侧时，会发射豌豆攻击僵尸，命中僵尸后造成100点伤害，并变成豆腐火鸡僵尸。豆腐火鸡的生命值为120点，每秒攻击力为120点。二阶豌豆连发，火鸡豌豆每次攻击有10%的概率发射5颗豌豆攻击僵尸。三阶急速连发，火鸡豌豆发射5颗豌豆的概率提升至30%，每颗豌豆的伤害提升至200点，火鸡伤害不变。四阶种植时有20%的概率释放大招，大招可以一直发射豌豆，永不停止。五阶精英火鸡，火鸡豌豆发射的豌豆变大，伤害提升至1000点，火鸡变大，每秒伤害提升至1200点，生命值提升至1100点，并且豌豆命中僵尸可以眩晕僵尸0.5秒。